这么丑的巧克力，我就不信你还喜欢。三哥，你为什么给我做这么丑的巧克力呀？哎呀，小五，你误会了，这个巧克力是给比比东准备的。臭兔子，给我走开，这是给我做的巧克力。小三，怎么让我等这么久？黄花菜都凉了。好的，比比东大人，巧克力已经做好了，我这就给你包装好，等下你就可以拿走了。小三，你做的巧克力好吃，是蛮好吃的，就是太少了，再多给我做几个。我家雪儿也想要吃你做的巧克力。比比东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简直太不讲道理。三哥，该给我做巧克力了。哼，你就是一个兔子精，丑八怪，不要在这说话，赶紧给我回小树林啃胡萝卜去。三哥，你看看比比东又在欺负我了。我就是要欺负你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比比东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现在知道小五妹妹有多少人喜欢你。是坠落星河的鲸，你是宇宙的眼睛，你是离岸的风，吹向苍穹的坚定。明知喜欢小五妹妹点这里，这里跟小五交朋友，为小五加油，看你还敢不敢欺负小五妹妹。阿三，你竟然背叛我，喜欢小五，你给我等着。